再来哈，我们考这个等斜图正七边形哈。好，他说，请你画出等斜图。好，再来正七边形哈，用几何制图法，请斜手是45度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来画这个。好，画这个的时候哈，来看一下这个三视图哈。我们在画这个的时候，不一定每一个面都要从这里画出去，往后画，我们也可以怎样？先把这个中间这里先画出来，哈，有的往前画，有的往后画，这样子会比较简单一点，哈。好，我们先来，先把这个平面，哈，所以这个平面，我先把它画出来，哈，很快速的把它画出来。好，时间关系，老师就直接用方言纸来画。好，我先把这个图先画出来。啊，十格哈。这个也是10个，它是对称的哈。这里因为等一下还画，有一些东西可能会遮住。好，我们先把圆心找出来哈，圆心在，第四个，好，来。我们这两个圆哈，所以45度嘛，对不对？45度，有两个圆，所以老师先把这个圆先画出来。半径是3公分，好，这是底下的，这是凸出来的，好，再来，这里要画已知一圆，画七边形，好，已知一圆画七边形，老师都说，已知一圆画七边，画多边形就很像圆类。这里要把它七等份，一是第二、第四、第六，交汇，就可以把这个那个正六边形画出来了哈。所以我们先用这个，这里要特别注意一下。它的圆心在这里，所以我们直接画在这个，正七边形来，分别以这直径两端为圆心，直径为半径，有没有？这里有没有像画出一个圆径？好，再来要把这个直径七等份，这6公分很难七等份嘛，
好，七等份的画法就是，从一个端点画出一条直线，好啦，画七个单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再来端点接端点，画它的平行线。这是画它的平行线，因为我们这其实只要用到二，第二点，第四点，我们其实只要用到。第二点、第四点、第六点，好，这样子，再把它这个端点接这里，跟这个圆心交汇的地方，再来第四点，再来第六点，反过来一样，第二点。第四点，第六点，这接起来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已知一元画七边形，所以这种方法也可以画五边形啊，有没有？就是中直径，你把它五等份嘛。看，像这个是七等份嘛？好了之后，一样，我把这里这些点都往前1公分嘛。对，我用直接用尺量啊，对不对？直接用圆规了，量1公分，就这样子，其实这里画出来就可以画，为什么？我只要知道一个。好，再来我就是画平行线就好了。你可以看，我这里画到这里，碰到这条线，这边一样，碰到这一条线，好，再来换这里。让很快的，糟糕，它凸出来是2公分呐、老师就不改了啦，2公分跟1公分的做法是一样的哦。老师画得好累，好累啊、记住，它是凸出来2公分哦。老师刚才不小心，只画1公分。
这里要画这个，我再来画这里。这里要45度画上去，所以你看我这样子很快的，啊，这个，它其实要凸出来哦，哈，同学要特别注意，啊，这里接起来，啊。这里往后三格嘛，啊、哦，3公分，啊、哦，3公分，这里也一样，刚才这里没有注意到，啊、哦，这里应该是没有的，啊、哦，3公分对不对？对吧？哈、哦，一样再回来，这边。这里是看得到的哦，我这里画过去。这边可以直接画过去。哦，只是哦，等一下可以接在一起，这里画2公分。这里是4公分啊，哎呦，我写的冲了，啊，错误连连，这里还是订正一下好了，4公分。这3公分，这我刚才画的3公分，等一下我就把它擦掉。再往下2格哈，然后再往后1公分，
接起来。这里就完成这个图哈，记住，老师这个应该凸出来2公分哦，啊，对，所以 ，OK， 哦，所以这个图是长成这样子。